有这样的人吗？我送他婚纱还落一身埋怨，你是不是白眼狼？哎，小北，我觉得你这会儿就应该趁热打铁把这事儿给说开了。你不是心里想结婚吗？这有什么呀？是吧，文静？就是，你看他怎么表态。他要是顺水推舟呢，你就结了；他要是支支吾吾呢，你就把他踹了；实在不行，你就把他办了。你不会到现在都没告诉你爸妈你跟樊斌离婚的事儿吧？你可真能憋的，忍者神鞭啊！这都什么时候了？不是，关键是我不知道怎么开口。哎，你是什么人呐？一边想结婚，一边瞒着家里人，老头老太太都不知道自己女婿到底是谁。不是说了吗？不以结婚为目的的谈恋爱都是耍流氓。我呸！谈恋爱跟结婚有什么关系？以结婚为目的的恋爱才是耍流氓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你们俩就别说了，明天我就回家跟我父母坦白。哎，这就对了。不是，关键是，我是想结婚，可我没那么着急啊，我这事都没提上日程呢。再整这么一出，把李李吓跑怎么办啊？拜托，婚纱的事他都知道了，再不结你多没面子呀！有为了面子结婚的吗？人家李李跟小北那是有感情的，好不好？感情深到一定程度，结不结婚有什么区别？区别大了。有多大？有这么大吗？特别大。行了行了，我不跟你吵。哎呀，赶紧想想吧，肯定还有最好的解决方案。行了，你们俩能不能稍安勿躁，等一等消息？等什么呀等？等留言给我发消息。留言？我在下一盘好大的棋啊！留言是我安插在敌人内部的一个小密探。今天胖子给留言打电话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是什么情况，所以我出门的时候就叮嘱留言了，一旦有消息立马向我汇报。行啊你啊，你才忍者神鞭！你为什么不早说呀你？孕妇你干嘛？没事，他扛揍。给我捏一捏。你打算怎么办呀？没想好。我跟你说啊，他的策略就是敌不动我不动。哎，我可没把小北当成敌啊！我不就打个比方吗？比方也不能打。那你就假装什么都没发生。我跟你说，他就是逃避。什么逃避啊？关键，小北刚刚经历一场失败的婚姻，他现在需要很多的后续的东西要处理。我就说嘛，你还是因为小北家那事生气呢。生什么气啊？我就有那么一点不舒服。你不舒服，你跟小北讲啊。是不是？我就不想逼他。我觉得现在小北需要一点时间去适应，而且我觉得我跟樊斌是朋友，我也需要一点时间去心理适应。我跟你讲，这夫妻之间啊，这是合合分分，分分合合。你不是你怎么知道不合适？就是啊，你也不能因为怕噎着就不吃饭了。你不是早晚都要娶小北吗？我非小北就不娶。那你抓紧时间啊！你想想，咱都多大了？30多了吧？说不好听的，哎，土豆埋到小半截了。2012咱躲过去了，你怎么知道后边没有2022、2032啊？啊！咱们在有生之年，那就得抓紧时间，跟心爱的姑娘在一块腻乎着，能多腻乎一会儿是一会儿，就跟我似的。再说了，这求婚也要不了你的命，就是你给点惊喜，他不也开心吗？那倒也是。那你还犹豫什么呀？赶紧拍板啊！趁热打铁吧，兄弟！行，就这么定了。哎，你小子，这事儿可不能告诉韩文静，你这千万不能说啊！放心吧，二位啊，咱给他来个反间计。喂，哎，你们那什么情况呀？为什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？这边的意思是按兵不动啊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再探再报啊。放心啊，只要一有什么新的变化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啊。啊，哎，好嘞。耶！问过了啊，什么情况？按兵不动。那我们怎么办啊？你不变应万变啊！
周小北，我告诉你啊，明天见到李李就当什么事都没发生过，听见没？也只能这样了。来了。哇！你看我干嘛？哎，我听人家说旁边有一家小店儿特别火，吃海鲜的，就说那螃蟹这么大，说那扇贝这么大，咱们俩晚上尝尝去。好吧。您的小吃。哎，李李去哪儿了？李李出去了。你今天怎么那么高兴啊？没有啊。胖子，说实话。其实告诉你也没什么。李李啊，今天向小北求婚。真的？你小点声。人家李李要给小北一个惊喜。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呀？告诉你还算惊喜吗？来吧，吃吧。李李，昨天我寄来那个……你等等，小北，我有几句话要跟你说。好啊，那你先说。咱们俩认识挺多年了，我跟你在一起这段时间，开心，特别开心，我特别开心。我希望你能给我一个机会。你约樊斌了？没有啊。那他怎么来了？哟，你们还真在这儿啊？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我刚好在附近啊。你不是发朋友圈了吗？所以我就过来看看。哎呦，点那么多好吃的，那就一起吃吧。服务员，来道餐具。哎，你还真不拿自己当外人啊？这有外人吗？啊？吃吧，没事儿，吃吧。小北，怎么样？求成没有？没有，樊斌来了。啊？你告诉王源了啊？你快把他叫回来。你就不想跟我说点什么吗？王源，你们都什么情况？没求成，樊斌来了。几个意思啊？我刚要说樊斌进来了，跟我们坐在一桌吃。他怎么会知道的？哎，别提了。你打算怎么办啊？要不现在提吧？小点声。哎，明天吧，明天大家约在一起吃饭，然后你们给我打打气儿，行吗？行，你跟小北约。我约你约呀。哎，小北，明天叫文静，咱们一块儿吃个饭呢。好，又吃什么饭呀？蚊子现在不能喝。我陪你喝呀。我要开个大会，向各位股东汇报一下咱们的收入啊。你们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没事，挺好。真的呀？真没事没事。那约好叫我吧。怎么样？紧不紧张？紧张，吓死了。哎，戒指呢？这儿呢。
几个？没钻就1圈啊。那完了，你只能靠求婚方式来弥补了。说说吧，怎么求？趁小北没来，演示一下。对对，我都快等不及了。我们也学习学习啊。这样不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呀？奥运会开幕式还得演示一下，对吧？实在不行，提出个修改方案，我们还来得及。快！我先这样。然后这样。嚯！最后，跟小北说几句我的心里话。说说。这个不能跟你们说呀，一会儿的。你们觉得行吗？行，多浪漫啊！真的？凑合吧，看说啥了。那不能说。单膝跪地一会儿，别忘了啊！来啦，快来！累死我了，气死我了！我打车打了半个小时才打着，还堵了一路。你别生气，这个点堵车太正常了，是吧？关键它不是正常的堵啊，其实俩车就蹭了一下，没什么大事。俩司机非在那狂吵不止，堵了一条街。你别生气，我们也都不饿了。关键是我还碰上一无良司机，半路就给我赶下来了，还有跑2条街才跑到。嗨，缺德了这。小北，小北，小北，张嘴，卡住了！小北，哎，小北，小北，救护车！你先在这观察观察吧。哎呀，好，谢谢。别，没什么看的。我长这么大第一次洗胃。门车坏了吧？他们人呢？他们在外面等着，不敢进，害怕。哎，戒指呢？戒指你洗干净了没啊？干净，来，我给你戴上。哎呀，你别折腾我了。不是小北，我不是说你啊，哪有那么喝酒的？你大家伙都说我还挺浪漫，你这正常人喝到杯底都能看得见有东西，你怎么就看不见？不是我说，你为什么要跟我求婚啊？小北，哎你看什么呀？哎你别，我不会这么甜言蜜语啊。咱们俩在一起之前，我觉得生活就那么回事儿，没多大惊喜，也没多大失望。但是你在我身边以后，这些事儿全都变了。我就经常自我反思，人这活到最后，会有很多后悔的事儿。但是我现在可以肯定的告诉自己，不管咱们俩以后发生什么事儿，我都不后悔。我都难受成这样了，你还求个屁婚啊？我给你戴上。起来，没人。起来。我告诉你，要是求婚的事儿不着急，反正一时半会儿我也死不了。不，我自己也没那么着急，咱俩就顺其自然吧。等有一天真到了，咱俩都会知道的。哎呀，不行，我想喝水。不行不行，那医生说了，这个刚弄出来，你不能喝水。看见我就闹心。师傅，你小心一点，那里面是易碎物品啊。好的。慢点啊。
小北，你再看看有没有落东西，我先出去了啊。好。这边。小心点儿。是哪儿？这儿。慢慢放，小心点儿。哎，小北啊，这樊斌怎么没在啊？哦，樊斌出差去了，前2天又被他们公司给派出去了。这孩子也真是，搬家这么大的事儿他都不在。哎，妈，过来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李李阿姨好，他是我是小北的。啊，多年的好朋友。啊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厨房抽纸呢？哦，还没买呢，你去洗手间拿抽纸吧。哦，朱小北，你打算什么时候把我正式介绍给你爸你妈呀？我刚刚不就介绍了吗？不是你别打岔，我认真的呢。咱们俩不能走地下呀！你说刚才实事后多好，你介绍啊。今天这场合不太适合，这样吧，明天咱俩回家一块儿吃饭，然后坦白。今天只想委屈你一下啊，明天我给你买衣服。不，你这话说的这么别扭呢？我不要衣服，我要介绍。哎，王源，胖子怎么还没来啊？我哪知道啊，胖子说在酒吧看店，来不了了。啊？看店有那么重要啊？我觉得胖子不是为了看店，那是为了什么呀？胖子为什么不来？得问王源啊。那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呀？哎，你去跟我爸套近乎聊聊天。为什么呀？小七，来吃一个。叔叔，我听小北说您特爱下棋，象棋，哪天咱切磋一把？行啊。来，小七。工作怎么样？还行。那个老板今天还夸我来着。夸你？嗯。夸你什么呀？说我勤快，有眼色。哎，夸得好，敬你。请问你是胖哥吗？是那个快送的胖哥吗？哎呀，姐妹们，真的是他呀！真的是他！咱们拍个照吗？好。行，来，我给你们俩拍照，来，1、2、3，茄子。OK，我的1、2、3，茄子。来，我来。谢谢胖哥，下次还点你的菜。谢谢胖哥，拜拜。别，胖哥啊，这些女的你认识？不认识，估计就是点餐的顾客。大城市还真开放啊！来喝酒。对了，胖哥，那个小北姐搬家你咋没去了？不是潘姐看着我不高兴吗？我姐看到你不高兴。我接。喂，姐，啊，我跟胖子在外头喝酒吃串儿，啥事啊？喂，他挂了。胖子，不，胖哥，今天喝了点酒啊，我想跟你说点心里话。其实我晓得你喜欢我姐，但是我觉得我姐跟何晨光更合适。放屁！我说的是实话。你看春光哥看起来就有钱，我姐跟他更般配。我有钱有个屁用？那没钱屁用都没得。胖哥，你要是真喜欢我姐，
你可以当他那个蓝颜知己。蓝个屁！我告诉你，蓝着蓝着就变绿了，绿帽子的绿。我就晓得你要不高兴，回去。哎呀，那我们就走了啊！哎，叔叔阿姨，要不我们俩送你们回去吧？他今天开车了。文静，我送叔叔阿姨吧。文静啊，你还怀着身孕要多休息，就让李李送吧。不好意思啊，丽丽，麻烦你了啊。不麻烦。走了啊，拜拜。慢点啊，大妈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敢跟我爸妈说什么，我杀了你！做对心虚啊！快去！杀了！哎，我先走了，你把那个菜都放冰箱去啊。行，慢点啊。服务员，结账。一共是222。我来，我数。你把这零头给抹了吧。不好意思，老板规定打不了折。要不你把那20给抹了吧，行吧？抹不了，就是222。哎，要不你这样吧，你把那2块给抹了吧，好不好？真的不得行。我要给你抹了，就2块钱，你快快给个面子。真的抹不了。快点给个面子222。2块钱，你看你。哎，你一个老男人，你欺负一个小姑娘，好不好意思啊？2块我给了，结账。你算老几啊？那你什么？钱要让退回去啊？什么意思？你想打架？啊？老子今天打你一个！不要打了！用不要打我！别打了！不要打了！喂，别打人了！别打人！哎，打！不要打了！还你2块钱。啥子意思哦？其实我也不差那2块钱，就是那帮人我不想惯他们德行，每次都要找点事。这种人多了，我们走了哈。哎，等会儿。啥子？那儿。没事。我听你讲话也是四川的，留过电话了嘛？我没带笔。哎，我这儿有。写手噻？写嘛。回了噻。走了。拜拜。哎，我叫阿平哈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姐，你咋来了？你做啥子啊？啊？没事。打电话不接，发短信不回，啊？你怎么喝那么多酒啊？干嘛喝酒啊？哎，没事啊，就跟人家打了一架。打架？胖子，我让你照顾王姨，你怎么照顾的？你带她去打架是不是？谁打架？不怪胖子，胖子是帮我。我呀，我是拔刀相助。我看到几个大男人欺负一个小姑娘，我肯定看不惯噻。那这儿要是在我们那儿，老子早就把弄停了。对，给你申请见义勇为奖。王姨，丽丽要不要紧啊？要不要去医院看一下？哎呀，没事，皮外伤，过2天就好。你们2个简直是一个不让一个省心的。胖子，你给我等着，明天我再给你算账。哦。啊？改成现代戏啊？是这样，他们说你这部戏不够平稳，公司也麻烦。哦，行吧，那就是得全改了。
这儿有事正忙着呢，你抓紧时间改啊。嗯，好。再坏也坏不到哪儿去了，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天吧。喂，李李，今天晚上陪我回家跟我爸妈吃饭去吧。真的，太好了！哎，你觉着我应该拿点什么东西过去啊？你看着办吧。得了，我知道了。那个是在饭店还是在家里啊？我能不知道你家在哪儿吗？我有那么笨吗？你等着我，马上到。好嘞。就这样。哼，什么事儿那么高兴啊？我晚上可能回来挺晚，你把门锁好。去哪儿？陪朋友吃个饭。金汇大厦，4份，好嘞，我马上给你送去啊。哎，电话拿到了。这样也能打啊？你不想跟我解释一下昨天晚上的事儿吗？昨天晚上我喝多了，昨晚怎么了？你跟王毅跟人打架了，王毅眼睛都打青了，这下想起来了吧？这事儿不怪我，我真不知道。我让你看着他，你就是这么看着他的。他为什么打架呀？我真不知道。你为什么带他出去喝酒？他打架你为什么不拦着？是我不对，我不该带他出去喝酒去。可当时我喝醉了，睡着了，怎么打起来的我都不知道。你说我怎么拦呢？胖子，我原以为把王毅交给你我就放心了，看来是我错了。是我错了，我不该带他出去喝酒去。我话还没说完呢，你走哪儿去啊？我不是还得送饭去吗？我先走了，咱这事儿回头再说啊。哎，等一下，谢谢啊。吃中午饭了吗？吃过了。你气色好像不太好。跟我弟吵架了。当姐的真的挺不容易的。哎，对了，我那2个朋友你见过的，就是婚礼上见的那个。哦，打过照面，但不太熟。他们2个想找你，看有空去我们酒吧坐坐，没别的意思啊，就是想当面感谢一下你。不是，他们2个太能喝了，我都有点害怕。没事，不想去没关系的。不，想去想去。我也挺想认识认识你朋友的，要不就这周末，反正喝多了也没事儿。没问题，那联系吧啊。来了。哎，你怎么买这么多东西啊？这不显得重视吗？是，你这穿的也挺重视的，跟要去参加奥斯卡似的。得正式啊！你这怎么样？今天啊？特别的端庄正派。不，你是不是太正式了？对呀，吃个饭你干嘛穿的那么正式啊？你至于穿成这样吗？你等等，我回去换一套休闲。哎，不用，这身挺好的。我得让叔叔阿姨感觉到我重视啊。对，是。行，等我拿个包啊。好。快进来。紧张什么呀？没有，不紧张。妈，哎，我们回来了。回来啦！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不用介绍，这是李李，我们见过的。阿姨好。啊，你好。哎，我爸呢？跟那个樊斌下棋呢。樊斌，
老周，哎，你刚才是不是偷偷让了我一步棋啊？没有啊，李李来了，叔叔好。爸妈，李李是我和小北共同的好朋友。你瞧你这么客气干嘛？还拿来，李李东西啊坐，来。哎，叔叔，来，今天坐啊，快来坐吧，丽丽。哟，李李，今天穿的很帅啊！啊，人家那是底子好，穿什么都帅小北，沏点茶去。啊。我不用了。丽丽，你先坐啊。哥们儿，最近忙什么呢？瞎忙。瞎。叔叔最近身体还好吧？好，每天早晨啊打2套太极拳。老爸呀，没别的爱好，就是喜欢下棋。要不然我教你2招。妈，好长时间没回家了，你这厨艺可是大涨啊！今天的饭菜太好吃了，是吧？多吃点。爸，今天高兴，咱们喝2杯吧。喝什么喝呀？不知道爸最近身体不好吗？你怎么发这么大脾气啊？哎，范斌，小北不让咱们喝，不喝了，多吃点菜啊。哎，爸，你身体哪不舒服啊？老毛病，血压高一点，没事啊。来吃菜，丽丽。李李啊，来吃菜。我做的呀都是家常菜，也不知道合不合你的口味。谢阿姨。妈，你也太客气了。李李跟我很多年的哥们儿，跟亲兄弟一样。当初我在北京啊，小北多亏了他照顾的可好了，是吧，李李？范斌，过去的事了，该放下就放下吧，总提没什么意思吧？你能放下，我放不下。我这个人没别的，就是重感情。不光我放不下，我相信小北他也放不下，是吧，小北？范斌，你找茬是吧？叔叔阿姨，我吃好了，谢谢你们的款待，吃好了。别客气，也就是剁双筷子的事儿。范斌，你也吃的差不多了吧？咱们俩多久没见了？出去打会台球？打台球有的是时间。今天我来就是陪爸妈的。你不去是吧，范斌？李李，我跟你去。小北，你又不会打台球，你去干嘛呀？陪叔叔阿姨聊会天。走吧。是我和叔叔阿姨。我妈今天做那么好吃的菜，我没吃完呢。晚上吃太多不好，来运动运动。走吧。哎，好，爸妈，我改天啊再有时间再来看你们啊。叔叔阿姨再见。小北，小北，那个你陪爸妈多聊会儿啊。爸妈，我跟樊斌已经离婚了。樊斌，你到底要干什么啊？我干什么了啊？你跟小北已经离婚了，你们俩已经结束了，像个男人一样，别插在我们中间。谁说我们俩结束了？这么多年感情，说结束就结束了啊？你变成什么样了？我变成什么样了？我做错什么了？是，我和小北离婚了。离婚以后，他找了我好几次，让我陪他回家吃饭，怎么能算我纠缠他呢？哼，你看你不知道吧？小北我最了解，他内心深处根本不愿意承认自己离婚，他也不会告诉他父母离婚这件事儿。要说早说了，还用等到现在？怎么了？又想打架啊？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的。我就是觉得你这段时间不对劲儿。你这个孩子也是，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你怎么就不跟我们说呢？你，这个世界上，谁最心疼你、最关心你啊？你有什么事儿，你怎么能瞒着我们呢？你就是啊。我就是知道你们关心我，你们心疼我，我才没办法告诉你们。
其实才知道这件事很长一段时间，我都劝自己，能继续过就过吧。可是没办法，你这孩子傻呀你！我跟你爸爸养了你20多年，是希望你幸福，不是为了让你为了哪个男人受委屈的。妈，你也别伤心了，我都走出来了，我现在也交新男朋友了，他对我挺好的，就是李李。能走出来就好。不过小北，你要记住，以后有了天大的事情，都别憋在心里，一定要跟我和你爸说，我们永远支持你。嗯。小北，吃完了，我送你回去吧。安斌，我已经跟我爸妈讲清楚了，他们俩已经知道我们俩离婚了。我不信。你应该笑，你应该再笑得开心一点。我就是想告诉你，一切都结束了。不过我们在一起那么久，毕竟夫妻一场，我希望我们俩一别两宽，好聚好散。你跟他在一起比跟我在一起开心吗？我从来没拿你们俩比较过，也没有这个必要。我跟李李在一起，就是因为我喜欢他，我愿意跟他在一起，跟他在一起能让我开心，也安心。就这样。咱们俩在一起多长时间了？你跟他在一起才多久啊？你了解他吗？我不敢说我了解他，不过我彻底了解你了。你为什么要选择他呀？啊？为什么？樊斌，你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你还是我当初认识的那个樊斌吗？李李他什么人？他抢了我老婆！我一看见你们俩在一起，我就不舒服。我知道，我现在做的一切都是犯贱，可我控制不了自己，我做不到。你做不到那是你的事儿，我已经彻底放下了。小北，我知道你现在恨我，我错了，我对不起你。我现在已经知道了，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啊？你错了，我现在既不恨你，也不爱你。哎，冷静。本小姐今天开心啊！每一桌送一瓶酒，我请客，喝不完存账。我要喝马提尼2瓶。你结个婚至于高兴成这样吗？都说结婚能冲喜，我看行。你瞎说什么呢？冲喜那是为了坏事儿。你什么事儿这么高兴啊？我的工作室又接了好几单大生意，能挣一大笔。挣多少啊？我不告诉你，反正比写剧本挣得多。够黑的呀！黑什么呀？你知道我为了这个培训班投入多少人力和物力吗？这叫资源回收，不懂。哥儿几个，周末我约了何春光来酒吧喝酒。为什么？
气气胖子。欣然，你这叫添乱啊！添什么乱啊？我跟他是清白的。那你有没有听说过越描越黑啊？范冰不会以后还会有事没事来找你吧？应该不会了吧？丽丽知道吗？我还没告诉她呢，我打算今天晚上告诉她。哈哈 ，tonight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阿平。阿平？哪个阿平哦？前天晚上你给我留的电话噻，川味大排档。川大？哦，是你是吧？啥事啊？你在哪点嘛？我去找你耍。耍啥子？老子在上班儿。啊，你几点钟下班啦？我请你吃饭。6点半。啊，我现在忙得很，不说了哈，就那个。屁。我要走。你咋在这儿呢？你说你6点半下班了嘛？刚刚好噻。那你咋晓得我在这儿上班呢？拿你的电话号码在网上一查就晓得了。想要跟踪你送快递的还不简单？走吧。哪儿去？看电影。不，看啥子电影了？走嘛！让哈。先生，要不要出去逛逛啊？去哪儿？随便，都听你的。这么晚了，去哪儿逛啊？要不然咱们去吃宵夜吧，我请客，顺便安抚一下你昨天晚上受伤的小心灵。走，帮我把包拿上。好。哎，你车呢？哎，会不会让胖子给开走了？这不车钥匙吗？那不会丢了吧？怎么了？超速了，知道吗？这不才80吗？这条路限速60，新认驾驶证。新证呢？哟，我忘带了，放家里了。这车是你的吗？怎么喷成这样？是我的呀。再等会儿啊。下车。怎么了？跟我走一趟吗？去哪儿？派出所啊。不就超速吗？去派出所干嘛呀？这辆车刚刚被登记为盗抢车辆。走吧。
不要太着急了，你们的车找到了。这么快啊？你们的运气好，交警查车刚好碰到了。涉案人员叫樊斌，连人带车正往这送，应该快到了。樊斌，你们认识啊？认识，我们一个朋友。你们在这等一下，以后来了我们再了解一下情况。好。怎么会是樊斌啊？我们家有把备用钥匙，肯定是他拿走的。你们家的备用钥匙，他怎么会拿到？前几天一直住在我家。他住你们家？他跟李蕊分手以后，没工作没钱，连住的地儿都没有。我原打算让他在这住几天，找到房子以后再走。就是我前段时间找房子那段吧。我把门锁换了。樊斌他肯定没有恶意，他就是一时犯浑，他不是故意的。但是咱们现在报警了，这事儿麻烦了。哎，你可千万不能告他，千万不能。要是一走法律程序，他这一辈子就完了。你可不能小心眼啊！你怎么紧张成那样啊？我原本没想对他怎样啊。哎，好，你站着点头趴趴。哎。小本，送你回去。走吧。对不起啊，刚才误会你了。看来我在你心里是个小心眼儿的人，你还以为我真能害他坐牢啊？不是，他今天这事儿做的也太过分了。我估计搁我也不能像你这么大气。算了，樊斌就是一时糊涂，不过你还挺关心他的。文静，起床了啊！嗯。哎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哎，网断了。断了吗？不是忘交费了吧我？你烦死了！我正愁空解梦呢。快吃饭。哎，吃完饭我陪你上产前培训课啊！你不上班了？我请假了。那个课我自己去就行。哎，反正我这假都请了，就一块去呗。嗯，怎么了？这是一脸不高兴的。我又做噩梦了。又做噩梦了？嗯，你说我是不是得产前抑郁症了？我觉得我得产前抑郁症了。真的，我这两天我见着这些东西，我老想吐，是怎么回事？你说我要是难产死了怎么办？你给我呸呸呸！呸呸！怎么了？你大早上就说这些不吉利的？真的？嗯，你有没有想过自己的后事怎么安排？我还没想到那儿呢。现在说这些是不是有点太早了？不早，我连遗嘱都想好了。你看我啊，生活没有规律，这个城市里的水、空气、食物都不达标，我还老喝酒，我能活到50岁就算喜丧了。我最怕火葬了，一想想，找一少数民族还能落一土葬，不行，不行，到处都在盖楼。你前脚你土葬，你埋进，你刚躺进去，后边让开发商再给你挖出来，剩半截儿，多惨呐！嗯，
我本来挺绝望的，嗯，跟你聊完以后我更绝望了。大早上的，咱俩在这聊什么呢？韩文佳，上课来不及了，赶紧吃饭，上课去。那个，等你下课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吃什么好吃？上次那火锅你还想吃不？想吃。5分钟之内，你要是能出门，我就带你去。赶紧的。你把脸伸开。爽了。哈西吧。我们这一期的课程呢是新生儿的护理。首先我来教一下怎么给宝宝换尿布。来，请在座的各位准妈妈拿起你身边的布娃娃，让我们来现场演示一下。这是怎么了？这个，这个在上头。这个，你轻点儿。那要不怎么粘啊？大了！哎，幸好不是真的，幸好不是真的。得亏这个不是真孩子，要不就摔坏了。不学了，不学了。怎么了？连个尿布都换不好，我当什么妈？我不生了。别着急，其实这特别简单啊！我给你演示一遍啊。瞧，暂时这边一下，这边一下，就完事儿了。瞧啊。哎，跟你还有点像啊。跟你才像呢。你还行你，怎么做到的？这特别简单，天赋啊！天赋。回头我教你啊，专心听课，专心听课。少数新生儿呢，在刚出生第3到第4天呢，可能会有一次过渡性的发热，不用紧张，他可能体温会迅速升高，有的甚至达到39摄氏度左右。我们只需要及时给他补充水分，宝宝的体温很快就会恢复正常，不需要给予治疗。但是有人会误认为这是感染，会给予抗生素治疗，这是没有必要的。哎呀，你怎么了？哎，你怎么了？预产期快了，你怎么了？我要生了吧？快打120，快！你挺住哈，咱们马上就去医院。输啊！去医院。太可怕了，这就生了，怎么一点提前量都没有啊？不怕啊！你什么时候生啊？等你到预产期的时候，我24小时陪着你了。24小时有什么用啊？万一我要生了，我突然要生了，然后路上堵车，我堵在路上，我就只能生在车里了。到时候就只能叫韩露生了。你打算让孩子跟你姓韩啊？我暂时是这么想的，不是，万一要真的这样，我怎么办啊？快，不怕。那个你要实在担心，咱们现在就上医院住去，好不好？现在群里也不收我呀。对，你现在太小了，大夫不收你。你想想。对的，到时候得跟大夫提前搞好关系。那肯定。快生之前我就去住着，这样安心哈。乖。刚才这是怎么弄的呀？这个这是怎么弄？不是换一个孩子，换一个孩子，换一白的啊。那黑孩子不是孩子啊。来，哎呀，这一块上课的感觉可真好啊！真觉得咱俩跟2口子似的。一点都不好。怎么了？好累啊！回头还是请个月嫂吧。请你得自己来，你得亲自来，你知道吗？我为什么非得亲自来啊？你傻呀！你现在跟他们学会了，将来你在你工作室你开个班啊，多赚钱呀！刘岩，你不说我还没想起来。怎么了？回头办个班，教他们如何成为超级无敌大辣妈。韩文静，咱们发了！真的？是啊。刘岩，你太厉害了！亲爱的，你将来会发现我越来越多的优点的。不是你从哪儿能这么吓人一包啊你？哎，你管呢？就为了防止你这种超级无敌不要脸的死胖子。来啦！啥子事你着急忙慌的把我喊起来？我喊你来肯定是有事噻。有事不能在电话上说，非要我跑一趟。
那个事我觉得在电话头讲不好的。哎，啥子事你快点说，我还跟人家送货。唉，其实就是通过了昨天我对你的接触啦，我觉得你人还不错，所以我决定和你做朋友。就这个事啊？对啊。老子以为好大的事。好，我们现在是朋友，就那个，拜拜。哎呀，你急啥子嘛？我还没讲完。哎呦，你又做啥子嘛？你娃儿是方脑壳嗦，你爸爸是你舅舅嗦。我的意思要和你谈恋爱耍朋友，你懂不懂？老子现在不想耍朋友。啥子意思？你觉得我配不上你嗦？你又没结婚，我也没嫁人，为啥子不耍朋友嘛？老子以后要回老家的。老子以后陪你回老家就是了噻。反正这个城头我也不想待了，天天在那点伺候人，我还不如回家伺候你一个。你还伺候我一个？那没耍朋友你就把老子鼓捣，那耍了朋友你也不把老子吃了？其实我也不是总是那个样子的，平常我很温柔的，要不然你告下嘛？告下就告，哪个怕哪个？那么就说定了哈，男朋友。我走了哈，拜拜。拜。你怎么能看这种片呢？吓死我了，恐怖片儿。对呀，要不然我怎么能做噩梦？做噩梦了？那么可怜呀？没事啊，噩梦都是假的，都是反的啊，不怕，好不好？我不敢自己一个人睡了。那怎么办呀？陪我。这恐怕不太合适了。快来！哎，你看你，哎呀，你看你呀，哎呀。你就在这儿睡，不许超过枕头啊！你下次要再这样的话，我就换真刀了啊！睡觉。走了哈，明天见。痛！你在做啥子？来接你噻，送你回家。接我？真的假的哟？这个不是男朋友该做的吗？那倒是。那么走嘛？咋子？还牵到嗦？不然呢？你不是男朋友了吗？牵到就牵到，走。哎，阿斌，你说你喜欢我哪儿？我也说不上来，反正觉得你顺眼直爽，再加上我们又是老乡。哦哟，老乡多了，你跟他们都耍朋友嘛？哟，我跟你讲，不要得意，追我人多得很。哦，好，这，你跟他们耍朋友去，不要跟我俩耍。我不，我就要和你耍。哎，这爬开！我不，就要和你耍朋友。爬开！哎呀，我是你女朋友。老子要跟你耍朋友了，爬开！王爷，今儿早上我去买菜，你猜我见谁了？看见谁了？妈，我们回来了。阿姨好，叔叔好。哦。哎，李李啊，不用换鞋了。啊，盒饭。来了，丽丽啊，叔叔好。哎，你来就来吧，还买那么多东西干什么呀？
上次拿来的呀，还没吃完呢。我就说了嘛，不让他买，他非要买。应该的。也好，这样呢，以后你们俩呀就常回来，大家一起吃。对，回家吃饭啊！哎，别站着说话，来来来，里边坐吧。哎，进去坐，给我，行吗？那行，去吧。丽丽啊，哎，你会下棋吗？会。那咱俩下一盘。好。你的棋艺怎么样？那樊斌比我下的好。我们俩差不多。来，哎。哎妈，你知道吗？丽丽知道我爸爱下象棋，昨天晚上特意买了一本棋谱，研究怎么下象棋呢。真的呀？哎，这孩子话不多，看着挺稳重的，就是太客气了点儿。那人家第一次登门拜访，敢不客气吗？他对你怎么样啊？挺好的呀，我最近写那个故事大纲，故事结构都是他帮我想的。我说的不是工作上，我是说生活上对你怎么样啊？也挺好的，挺细心的。你别嫌我唠叨啊！这两个人在一起啊，最重要的就是相互磨合，要能够互相体谅。你别总耍你那小性子，你看你都离了。哎呀，老师，你什么情况？是我不就离了一次婚吗？被你说的跟犯多大错误似的。那在一般人眼里，这女人离婚可不就跟犯错误一样吗？那你说说，我都犯什么错误了？哎，就算是你没有错，那可总是你找错人了吧？那找错人的人多了，像我这样知错就改的能有几个啊？哎，你跟他呀，有没有这个结婚的打算呢？怎么了？你怕我嫁不出去？当然了，这你要是嫁不出去，我不得养你一辈子啊？你是我亲妈妈。哎，那个樊斌啊，饿了吧？李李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么多年叫惯了，对不起啊。没事，阿姨，没事。啊，你们先下棋吧，我们先做饭，一会儿饭好了叫你们啊。啊，马上就得啊。没事说。来，该你走了。哎。啊，李李啊，阿姨做饭口味比较偏淡，你还吃得惯吧？吃得惯，阿姨手艺特别好。哎，我想问你一下啊，你今年多大了？我比小北大2岁。那是不是也该考虑成家了呀？你瞪我干什么呀？我就是问问嘛。哎呀，老杨，吃饭呢，别搞那么紧张啊。就是啊，还是我爸觉悟高吧。叔叔阿姨，我有几句话想跟你们说啊。有什么话你尽管说。我跟小北认识很多年了，我看着小北恋爱、结婚、离婚，一步步走到今天。其实我特别想帮忙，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，只能在旁边默默地看着他。我没想到小北能跟我在一起，我受宠若惊，特别的开心。我知道叔叔阿姨想让小北找一个疼他、关心他，跟他结婚生孩子，过稳定的生活。我不敢打保票能让小北一辈子时时刻刻的开心幸福，但是我正在朝着这个方向去努力。阿姨说你们放心，只要我跟小北在一起1天，我一定让他开心快乐，我会用我的生命去疼他，爱护他。哎，行啊，你干嘛演韩剧啊？你瞧瞧，你瞧，爸我妈都快说哭了吧？哎，这是年轻人在一块儿吧，就得互相关心，互相爱护。在一块儿开心就好啊，开心就好呗。李李啊，阿姨看得出来你是个老实本分的孩子。小北呢也跟我说了一些你们的事儿，这以后小北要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你多担待一些啊。阿姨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的。什么呀，妈，都是我让着他。行了，别说了，来，谢谢你们这么多年的养育，真的。想回来，叔叔阿姨。来，干了啊！哎，好。我妈刚刚把你名字叫错了，
事儿吧？你觉得我心眼有那么小吗？我觉得你心眼挺小的呀。没事儿。当然没事儿啊，啥事儿？走。怎么了？这么快就回来了？被丈母娘赶出来了？没有，就是小北他妈把我叫成樊斌了。生气了？哪能？其实这也不算什么大事儿，就是老太太一时改不过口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我觉得叔叔阿姨应该还有一段时间去适应我这个新人，对吧？来，喝杯酒。哎，大姐跑步啊？是啊。到了咱这年龄，每天都得活动活动，是不是？是。哎，恭喜你们啊！你们要抱外孙了？哎呀，抱什么外孙呢？我们文静刚刚结婚，如果能早抱外孙呢，我们老两口得高兴坏了。哎，这不就快了吗？快什么快呀！现在年轻人的思想啊，真是琢磨不透。跟咱那时候可是不一样啊！你们家文静不是有了吗？有啥呀？怀孕了呀？哦，你听谁说？前几天呢，我去医院啊，看见你们家刘岩带着那文静去做产检了呢。哎呀，怪我嘟嘴，那我差点忘了，是不是按老一辈的习俗？这怀孕前3个月什么都不能说，那就不说啊，那就提前恭喜啊！你们练着啊，你们练着。来了。你怎么了？感冒了。活该。王毅呢？出去了。这么晚了都出去了，不是又喝酒去了吧？不是，有个朋友给他打电话说出去聊会儿天儿，一会儿就回来。把这个交给他，降温了，让他注意点身体，别感冒了。我已经感冒了，你怎么就不关心我呢？来了，手怎么样？呀，爹，你在哪儿啊？吃咋吃啊？回锅肉，还可以啊。喝点什么呀？不用了。哎，胖子呢？出去送外卖了。厨房空着吗？我能用一下。没问题啊。我帮你啊。啊，不用。吃饭。姐，你在做啥子？整得一屋子药味儿。胖子感冒了啊，我用老家的方子给他熬了药。哎，还有15分钟就好了，你还在趁热喝啊？我得上班去。哦，最近感冒的人咋那么多？就是，何春光也感冒了，今天都请假了。我春光哥也感冒了。我走了哈。啊。
哎，王毅啊，你在这儿干嘛呀？那个春刚哥感冒了，我姐给他煮了点药喝哈。你姐何春光姐药是吧？啊，对啊。哦，再剩了一点，给你喝哈。我先走了，拜拜。丽丽，我先回去了。干嘛呀？我感冒发烧了，怕传染给客人，今天就不送饭了啊，先走了。去哪儿啊，胖子？来了。这胖子怎么回事啊？我跟他说话摇头晃脑的，还不理我，受伤了。让人给打了。你这小脑瓜子里装的什么东西啊？你最近是不是在写武侠小说呢？胖子心理上受伤了。又因为王源吧？那天在文静的婚礼上见到何春光之后，就这样，时好时坏。何春光没戏，王源现在喜欢的是胖的。我也这么说呀，他不信我的，天天这样。他没打就准备投降了，结果不知道，不肯定啊。活该。哎，我发现你们有时候犯起轴劲来比我们女的还厉害。你这也不能全怪胖子。哎，小北，我今天去你家，叔阿姨怎么说我了？我刚从我妈那儿回来啊，情况不太好。怎么了？我妈说你这人特不靠谱，那么多年看我生活在水深火热当中，看我受苦受难的，也不知道拉我一把。还有我爸说你下棋下特臭。不，这个我就冤枉我了。不对呀，那天阿姨还夸我来着，说我还看着挺成熟稳重的。那你想老人家怎么好意思当着你面骂你呢？不，还有下棋，我那天跟叔叔下棋，我让着他杀了个平局。我还有哪儿做的不好啊？我妈说你第一次上门就知道拎点破水果，没看见我们家冰箱、电视、洗衣机全应该换新的了吗？你骗我呢吗？啊！我妈让你下周回家吃饭。孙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找我有事啊？我来给你送快递来。快递？什么快递啊？喏，当当当当，爱心快递。这什么呀？我姐听说你感冒了，专门给你熬的药。是吗？那谢谢了。哎，他人呢？那不好意思来呗。他这个人内向，啥子都不好意思表现出来。还有，我姐这个人，她要是喜欢一个人的话呀，她嘴巴上永远不说，但是她会做出来。你姐确实挺内向的。还有我姐说了，这个药一定要趁热喝，凉了就苦了。好，我一定趁热喝。陈刚哥，没啥子事我就先走了啊，我还送快递啊。好，拜拜。那你慢点啊。哎，哦，对了啊，帮我谢谢你姐。行，陈刚哥，你回去吧啊，我走了。好嘞，慢点啊。哎。还跟王源冷战呢？我在王源心目中啊，一点地位都没有。
你往那个十字路口走，这酒吧叫十月。我穿了件白色的衣服，你看得见我吗？哎，这样的，这样的。我以为你感冒没好不来了呢。好了，本来喝了你的神药就好了一半，现在看见你全好了。什么事？你不是你今天说话怎么怪怪的？有吗？有啊。是不是药喝多了？我觉得你是药喝多了。来，进来。来啦，来，快进来。哎，上次太匆忙了，没给你介绍，这2位是我的好朋友周小北、韩文静，这是何风光。他怎么来了？你们好。不知道啊。坐。哎，什么情况？李李，给我拿个杯子。感冒好点了吗？已经好了，谢谢。哎，他有病啊！王源啊，来了。哎，咱们喝点吧。来，自从不能喝酒之后，我倒酒很上瘾的。需要陪酒说一声啊，我跟胖子闲着呢。没你俩事儿。我忙着呢。我跟你说一下我们喝酒的风格啊。我完全明白，王源都和我说了，这杯我干了，你们随意。哎，我没说完呢。我们从来都不灌别人酒，也不喝别人灌我们的酒，喝的全是良心酒，喝多喝少呢，全凭自己高兴。真的，太好了，我也这么想的。认识你们真高兴，希望和你们能成为朋友。那我再干一个。来吧。我。哎呀，纯爷们儿！哎呀，我要是能喝，我肯定给你连喝3杯。哎，这第几杯了？第3杯了。哦，来，那再碰一下吧。来，我跟你一起喝。王源在公司多亏你照顾了。哪有啊？他在公司适应能力特别快，这么短的时间就得到我们罗总的赞赏，简直超乎我的想象。公司上下都在夸他。行了，你就别美化我了。哎呀，我们家王源最好的公关，签几个单子算什么呀？而且是漂亮。你们俩还真算不打不相识啊！你们是说我挨打的事儿吧？对啊，我们当时还怕你打击报复呢。怎么可能？你们看我像那种人吗？哎呀，行了，来，喝了这杯酒，这件事不许再提了。有好多不能提的事儿，你也有不能提的。谁没有啊？哎呀，挺能喝啊！上洗手间，你们2个好好照顾他啊。谢谢。哦，谢谢。何春光，你是不是喜欢王源？你也太直接了。直接是我的美德。没事，我不怕直接。我是喜欢王源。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王源还不承认。不承认什么？他不承认男女之间没有纯粹的友情。你别给人绕晕了。哦，那个，就算你们不找我，其实我也想抽个时间约你们2个出来聊一聊。搞外围啊？哎，以前我还是很擅长这个的。你想找我们俩聊什么呀？王源她现在还没有男朋友吧？请往你的左手边看，看远一点，有没有看到一粒橘黄色的胖子？我见过，一次是在公司楼下，还有一次，哦对，在你婚礼上，他还把我灌醉了。他是她男朋友吗？很复杂。总之呢，是你一个强劲的对手。那也就是说，他们还没有正式确定关系吧？可以这么说。那我就放心了。不知道公平竞争，你们有没有意见？我没意见。我说我没意见，你可以保持你自己的意见。聊得挺热闹啊，背着我说什么呢？没有，说我坏话的吧？夸你，都在夸你。哎，我来，自拍啊，等会儿。何春光，你进来一点，你都没在画面里，笨死了。再近一点，再进来一点。1、2、3，呀！来，我微信你们啊，微给我们。不是我的手机，我为什么呀？我的谁了？小北啊，时间不早了，我跟胖子有点累了。哟，还真是啊。那你们先撤吧，待会儿我锁门。去吧，没事儿。拜拜。发给你们了啊。
他让咱们先走。走吧，走，找刘源喝点。哎，我没发现你还挺上相的。背给我，背给我，我发了，发给你了。好好好。哎，王源，这王源这就把何春光当男朋友介绍给周小北和文静了？我觉得有那么点意思，这有点过吧？太过分！不是胖子，我也不是说你啊，这事儿也怪你。事情走到今天，是王源一个人错吗？你有责任，你得反省反省。我觉得吧，这是我的就是我的，不是我的就不是我的，抢也没有用。哎，我怎么觉得这事儿有点蹊跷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我觉得他们是在故意激你，借着这个何春光当引子，给你个下马威，试试你的态度。不会吧？不会吧？这里边可能我最了解他们三个的性格了吧？文静我不敢说啊。这小北总不能干出那种当面刺激你的事儿来吧？哎，是啊，不是你觉得王源会那么轻易喜欢上一个人吗？对啊。什么意思？激将法？对呀，激将法。那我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咱们是老爷们儿啊，坚决不能上他们的圈套。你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，他们仨刺激你，你就不会反过来刺激他们？啊，将计就计呀，咱们刺激好，刺激好，咱也找个人就刺激王源，看他什么反应。事到如今，也只能这么干了。不是那咱没人啊？没人？我有。好。那个，我送他回家就可以了。啊，好吧。稍加发微信啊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我觉得这个何春光啊，性格直爽，彬彬有礼，长得也还不错。关键是他能喝酒，将来可以留下来陪我们一起喝酒。胖子太磨叽了，要不然让王源嫁给何春光吧。你怎么胳膊肘往外拐啊？什么里啊外啊的？我觉得胖子挺好，但是站在王源的立场，谁对他好，谁跟他就合适。干嘛呀？非得吊死在那么胖的一棵树上？你就被一顿酒给收买了，太没有原则了。你得跟胖子好好聊聊了，他太磨叽了，再这么下去他没机会了，好吗？走吧。走什么走？帮我锁门。我起来了啊。走。秦山，金蛋来了。这什么啊？垃圾短信。什么垃圾短信？刘岩，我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。怎么了我？是你私生活我是没权利过问，但你现在跟我接着婚了，你背着我干这种事儿，你心不慌吗？一次500，2次1000，你不能找个贵点的？你是不是误会了？你是不是以为我去？要不然呢？你以为呢？那是朋友介绍的。都说是给朋友介绍的，人家还是学生。现在都是大学生。我发誓，不是你说的那样的啊！具体为什么，以后我再告诉你。如果是你说的那样的，我刘岩天打雷劈，我不得好死，我断子绝孙。干嘛那么生气？关我屁事！你别说吧。你男你说，喂，文静啊，你中午有时间吗？没有。你赶快，你抽空回来一趟，我有事儿跟你说，很重要的。行吧，一定得回来啊。你喂猪呢？我回来啦！哎呦，闺女回来了。
刘岩呢？他忙着呢，回不来。怎么了？哎，快坐这儿。哟，这么多好吃的，有什么喜事儿啊？有什么喜事儿你还不知道吗？你跟我爸结婚纪念日，别瞎说。那什么喜事儿？哎呦，哎呀，洗完了再吃，多脏啊！快来啊！快来！哎，这化学的东西你不能用，就这样。哎，我告诉你，以后不可以用啊。哦，你告诉我，你这么大的事儿也不跟我说，多大点事儿啊？你是不是怀孕了？你听谁说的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咱们邻居那个你王大婶儿，她说到医院呢，看见刘岩陪着你去做产检。你说说啊，你怀孕这么大的事儿，妈是从别人嘴里听说的，这像话吗？让别人怎么想啊？啊，以为我这个当妈的怎么做的呀？我这不是迷信吗？听说怀孕3个月之前不让跟别人说。你废话，我是谁呀？我是你亲妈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有反应没有啊？现在没反应，才1个多月，哪有反应？我摸摸。别太肉麻了你。安文静。哎呦，你小声点儿，你别吓着。你这……我问你，刚结婚几天呢？怀孕竟然2个月？不到2个月。你小声点儿，你当心啊，这个外孙子出来不认你这个外公。我的外孙子不认我认谁啊？哦，你还知道是你的外孙子啊？哎，闺女，你多吃点啊，妈还有一个菜没炒哦。还有，妈给你买个橘子，买了好多橘子，这是你最爱吃的那种。哎，多吃点，吃不完了带回去。好东西，不许你吓唬女儿啊！哼哼，早知道孕妇待遇这么好，我就早点说了。你喜欢男孩还是女孩？男女都一样。哦，不过男孩更好。我就知道你喜欢男孩，我也喜欢男孩，我努力啊。胡说八道，那是科学，你努力就努出男孩来了。你以后对我说话客气点，我现在是个孕妇。行，我说这个。以后想吃什么，说啊，就说。哎，还真打呀？大哥，我都安排好了，你打呀你！那我真打啊！快打！你没跟韩静讲吗？哎，大哥，我真没说啊！你打啊，打，预备，打，开始。那我真打。我真打了。打！喂，胖子。我想请你吃个饭啊。怎么突然想起约我吃饭了？我介绍个朋友给你认识。好啊，什么时候啊？等你下班以后吧。嗯，好。哎，我把地址发给你。怎么说？他答应了。哎，王源儿，请我吃饭，干嘛来那么晚啊？你好。
你好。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女朋友秦珊。王媛姐，你好。你女朋友？啊，刚认识的。一见钟情。胖子，这就是你不对了，你怎么交女朋友也不跟我说一声呢？我这不是把人都带来了吗？这看比说清楚啊。对了，王媛姐，我总听胖子提起你们，说了很多你们的事儿，我早想来见你们了。对了，我跟胖子聊天的时候，他经常聊你们的过去，还有周小北、韩文静、李李这些名字我都快背下来了。我的意思是说，这些名字天天在我耳边转呐转呐，我肯定忘也忘不了，是吧？先不说这些了啊，咱们先吃点东西。服务员，点菜。你想吃点什么？你怎么不问我想吃什么？想吃点什么？你给我吃什么我就吃什么。那就点你平时爱吃的啊。这个。行。你们点着，我去趟洗手间。胖子，你知道我爱吃什么的？你看着点吧。那我点了。喂，你在哪儿呢？我有点事儿找你，你能过来一趟吗？好，我把地址发给你啊。一会儿见。我也想吃。亲爱的，你吃个这个。秦珊哈，你是做什么的呀？我是从国外留学回来的，从日本。我跟远东一起在国外生活过，我们俩特别有共同语言。共同语言。每天有说不完的话。你喜欢他胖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喜欢胖子什么呀？胖子人老实又善良，最关键的他对我特别好啊，是吧？我跟胖子无话不说，我还听胖子说他以前喜欢你，是吧？那都是以前的事情了。都过去了。那我真得感谢你，王媛姐，当时没有答应胖子，要不然今天就没我什么事儿了，是不是？那个，哎呀，太巧了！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配合一下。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男朋友何春光，胖子你见过的。这是胖子女朋友叫秦珊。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坐呀。刚下班饿坏了吧？行。你最爱吃的。谢谢。你渴了吧？我给你倒点水。喝这个吧，这个晾凉了。亲爱的，你也吃。对不起啊，今天利用你了。怎么说？没跟你商量，就把你称作是男朋友。没关系，乐意之极。胖子什么时候有的女朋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一点心理准备都没。我倒是听文静和小北说过，胖子以前喜欢你。
现在不喜欢了？这也没什么，他一大老爷们儿，老大不小的了，交个女朋友很正常啊。怎么就那么快啊？突然交女朋友了？而且女方家长好像都挺着急的，说是这2天就要商量着去见家长了。见家长，那就是要结婚了。唉，现在但凡是相亲认识的，双方看着顺眼，结婚都挺快的。对，文件就是闪婚，现在胖子也都闪婚。你觉得我怎么样？挺好啊。怎么样？我的演技不错吧？人名、时间、地点，我样样给你背出来了。你们学表演的嘛，这点词儿不是难事儿。谁说的？现场演出难度更大呀！没导演喊 action， 没人打板，没人喊咔，我这多难进入状态。哎，谢谢。怎么才500？不是留言说好了吗？1天500。可是留言跟我说了有2天。算了吧，我这1天都受不了，2天我非崩溃不可。不行，说好了2天就2天，拿钱。哎，快点儿，正好啊。胖哥，以后有这样机会再给我打电话，拜拜。喂，李李，来了，何春光也来了，你说我怎么办？守株待兔？什么？你说胖子有女朋友了？不可能！现在胖子每天除了在酒吧就是去送饭，他怎么可能会有时间交女朋友呢？干什么呢？一个海归，从日本回来的，长得挺漂亮的。那我们怎么没听到一点风吹草动啊？说怎么认识的吗？别人介绍的，刚认识没多久。叫什么名字呀？秦山。韩文静，你笑什么呀？我笑了吧？你没笑吗？突然有一股尿意，真的很开心。来陪我去上个厕所吧。我？你大小便还不能自理啊？让我陪？不是，我要吐，你帮我撩头发。我陪你去吧。啊，不嘛，我就要周小北陪我去。我就不嘛，我就不陪你去。我分你一个苹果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我们背不住呢，快点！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劈腿的戏不好演吧？你说刘岩找了个人陪胖子演戏？对呀，没跑。图什么呀？4级王源呢？哦，那怎么办？既然他们这样呢，我们就将计就计，让王源和何春光再演一次。不行吧？万一演砸了呢？他们俩现在跟砸了有什么区别呀？王源就吃激将法，说不定这么一激反倒好了呢。行，看谁能撑到最后。走，咱俩出去跟他说去。看我眼色行事。哎，哎呀，哎呀，你们俩怎么吃那么久啊？哎呀，别提了，韩文静特别能吐，吐的胃都快吐出来了。我差点把孩子都吐出来了。没事吧？我给你倒杯水。不用，不用，不用，我吐啊吐啊的就习惯了。哎，王源，我刚刚想了一下，咱们要不然这次借此机会试探试探胖子，看他那女朋友能不能长久，靠不靠谱？就是，许他能找，还不许你找了？怎么试探？你找何春光啊，继续假扮你男朋友。那能有什么用啊？这怎么没用啊？这胖子一害怕，他以后什么事儿都得听你的啦。对呀，难道你就能容忍胖子这么把你给甩了啊？我当然不能了，要甩也是我甩他呀。对呀，可是这么演来演去什么意思呀？我又不是演员，你也不吃亏啊。如果胖子服软了，你就立马原谅他；他要是拒不服软，你就索性跟何春光假戏真做，好了算了。不可能，我对何春光一点感觉都没有。
没感觉就对了。不过这件事儿你得听文静的，我觉得她说的特别有道理。而且我了解胖子呀，胖子肯定撑不过你。不行，我还是觉得不靠谱。我干脆找胖子聊聊得了。聊什么？我就跟他直说，我问他这秦山究竟是他女朋友，还是拿来故意气我的？这么如果说开了，我不就不用麻烦何春光了吗？哎呀，王源，你长点心，你要点脸吧。胖子要是不承认，你多没面子呀！对呀，在这件事情上，我跟韩文静终于达成了一致。哎呦，你真行！你说你们俩，让我为你们操了多少心？我可听说了啊，樊斌最近过得特别惨。樊斌过惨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三无人员，没房子，没车，没工作。天天在酒吧喝得烂醉，把身边朋友见了个遍。你要是不和他离婚，他也不至于成这样。不，你什么话？离婚是我的责任，你可别做烂好人了，他活该。可他们毕竟是夫妻一场啊！狗屁夫妻一场，他们俩顶多是母子一场。小北对他跟他妈一样。你的他妈呢？你他……抬轿！你别不爱听。如果你跟樊斌没有离婚的话，他现在还过着跟疗养院一样的生活，在外面吃了一点苦就回去找你，然后疗养好了之后出去继续鬼混。你对这种关系怎么定义啊？周小北，你们俩要是没离婚的话，现在过的日子跟以前一模一样，没有任何改变。我告诉你啊，樊斌过成这样完全是咎由自取，你可别理他，他早就该吃点苦头了。那水果给我。做梦。还有辣子鸡，你还吃？刚吐成那样还吃？没吐啊？你刚才没吐啊？吐了。谢谢您啊。哎，什么事儿，王源？胖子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出来给秦山买蛋挞了。他早上说想吃蛋挞，你知道有家蛋挞店特好吃，我都跑了2站地。你找我什么事儿？我想占用你点时间聊聊。行啊，那我一会儿就回酒吧找你。别，我不想去酒吧。那你说哪儿啊？我来找你。我把地址发信息告诉你。拜拜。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蛋挞呢？早送过去，估计这会儿吃完了，盒都扔垃圾桶里了。你对你女朋友，叫什么？秦珊。你对珊珊可真好。嗨，就那么回事儿吧。当初我约你，想跟你谈谈你跟我弟弟打架的事儿，你都没空。倒是有时间谈恋爱。哎呀，这时间是肯定是不够啊，可是有我们珊珊在一起，就什么都够了。你知道那叫充实啊，感觉时光飞快，嗖嗖米嗖嗖，就跟小李飞刀似的。胖子，你是真找女朋友了，还是故意找人来气我呀？我气你？我干嘛要气你啊？因为那天何春光去酒吧了。我觉得你想多了。再说你怎么会生气？那当然。你跟你女朋友发展到什么程度了？哎呀，这么跟你说吧，我觉得是老天爷眷顾我，让我终于找到了人生的另一半。你知道珊珊特粘人啊，昨天晚上你知道跟我说什么了吗？说什么了？哎呀，
他说啊，在遇到我之前啊，不知道是什么是幸福，直到遇到我之后，他才认识到了人生的真谛，什么才是活着，你知道吗？真肉麻。哎，你这么说，我也有点觉得，听着真感人啊！太感人了，都可以拍成电视剧了。王源，你看，我都找到人生另一半，找到归宿了，我也希望你快点。你知道人生都说大龄剩女三大归宿是什么？拉拉、出家、守寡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啊，我也知道王源你是个好姑娘，所以我希望你早一点找到你人生另一半啊，别孤独终老。你明白我说意思吗？怎么了？没什么，祝你们两个幸福。谢谢。喂，李李，我把王源给气跑了。是等他赔礼道歉，真的呀？那好吧，等着吧。我跟胖子聊过了，我觉得是假的，可是他不承认，气死我了都。能怎么样呢？按原计划进行。不是，你说王源不会不理我了吧？有这个可能。别呀，不行，我得找王源。哎，你坐下，坐下。刘岩可说了，今天哪儿都不能去，坐着。那我打个电话总行吧？电话也不能打，没收。胖子啊，现在绝对不能功败垂成，你得沉得住气，对自己得有信心啊！电话没收了。我这车很眼熟啊。最近怎么样？我挺好啊，真的挺好。我都听朋友说了，说什么呀？别混了，振作点儿，找个房子，找份工作，好好过。你来这儿就是为了教训我的是吧？咱们都是成年人了，不存在什么教不教训的。你要能听进去呢就听，听不进去呢，那你就接着混。说到底都得靠自己，没有谁能替谁活。这是什么呀？这些都是你当初落我那儿的东西，我都给你整理好了，拿回去吧。这算是正式绝交了。话说三遍淡如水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怎么还坏啊？应该快了吧？再等等。喂，
温情，小贝，怎么样？你们冷静，沉住气，稳住，没事。何春光，恭喜你啊！谢谢。多少钱啊？10块。太贵了！哎，要不要庆祝一下呀？好呀，哎，你们要不然先去吧，我把电脑送回去。好的，去吧。姐是老中医。小北，怎么回事啊？你还不知道啊？刚刚何春光跟王源求婚了。求婚了？你俩先过来吧。哦，谢谢你啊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别客气，你上次不是还帮我熬药来着吗？就当抵出场费了。熬药？什么药啊？就是我感冒那次，你让王毅送给我的呀。看你这样，不是你让他送的。上次你们那小把戏早被我们识破了。本来上次何春光来酒吧就是为了吓唬你，可这次你真把王源逼急了，再加上何春光一求婚，王源说不定真嫁了。哎呦，不行，他们等我呢。丽丽，帮我把电脑拿回去。走啦。对了，有个事儿一直想和你说。其实王毅的工作我没帮上什么忙，好几次想说都被岔开了。那他为什么说是你安排的呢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哎，胖子什么表现？当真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觉得他这次彻底崩溃了。就出1个小时，看着吧，他肯定会跑去王源家的。太好了。这个还给你。不用了，超便宜的，留个纪念吧。其实我真的希望以后你有机会能带上他。我看是没有机会了。好吧，那我不耽误你们3个聊天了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嘿嘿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挺怪的。怪什么怪呀？胖子肯定跟你求饶，一会儿就来找你下跪。走吧。没事啊，朋友，冷静啊。这么杂了。刘岩，在哪儿呢？来酒吧，事情有变动，你快来，来了再说。你说你是不是傻呀？很明显，他们是在诈你呢。我觉得奇怪，关系没确定，凭什么就订婚啊？哎，对呀，对呀。我告诉你啊，这次咱可不能再低头了，知道吗？男的追女的都这样，只要你熬过刚开始丧权辱国这个阶段，剩下的你就可以丧尽天良了。你都到第2个阶段了。我快了，怎么了？你别往我身上拐，你说胖子。刘岩说的对呀，我们现在就是黎明前的黑暗，只要熬过这一关，咱就通关了，光明就在眼前。我才不要这么光明呢，我就要我的王源。只要你沉得住气，他们肯定输。只要他们输了，王源肯定会来找你。对，你能打保票吗？敢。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啊，谈恋爱的时候，谁占了上风，就决定了以后在婚姻生活里边谁说了算。是吗？经验之谈。不行，我得找王源去。你找什么王源？干嘛找？说话，放开我！我要找王源！你只要熬过这个关，光明就在眼前。喝吧，我又输了，不好意思，你喝吧。1、2、3。哎，我可算赢了一回了，快喝吧。小北，你说胖子连1个小时都熬不过去，这都过多长时间了？现在一点动静都没有，一点动静都没有，那么沉不住气，他现在肯定垂死挣扎呢。对，我觉得现在就是黎明前的黑暗。以我对胖子的了解，现在肯定抓心挠肝、天人交战的。再忍忍啊，你得忍住啊。来喝一个，来，我赔一个。好。王源，我可告诉你，恋爱的时候谁占上风，直接决定到将来的江湖地位。
我真的是放不下心，你知道吗？万一胖子当真了呢？就得让他当真，要不然他能害怕吗？还敢骗你，就反了他了。再忍忍啊，撑过今晚就好了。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那你进去睡会儿吧。去吧，没事儿。快点，快点。我也有点困，宝贝。你不行，你得陪我玩。哎呀，为啥？我现在吃了就困。我要见王源，放开我！我要见王源！太扰民了，太扰民了！你看，我要见王源！你放开我！你说咱不会输了吧？哎呀，不会，放心吧。那怎么他们这么久还没来啊？以我的江湖经验，说得明天早上了吧。不行，不行，放开我！好了，胖子，行了，这样了，你得忍忍啊，忍忍啊。行，瞧这样啊，看来他是跑不了了。你忍忍，再说你也不是第一次被绑了，是吧？那培培你好啊，你跟王源好了以后再请我们俩喝酒。对，我得先回酒吧了，一会儿过来看你啊。我。甜言蜜语怎么写，暧昧怎么说才对，学不会就被淘汰你的世界，只怪我不够特别。应该送多少玫瑰，什么颜色的才对？情人节是今天还是昨天？这一次我无路可退。而我知道我不帅也不配，而我只梦寐以求你多看我一眼 ，baby 给我时间，也许你无所谓，别让我不告而别。我没有天分当你的完美情人，只愿意为了你红奔，雨再大也奋不顾身。我没有天分当你的完美情人，我不会弹吉他唱歌，也不会逗着你快乐。甜言蜜语怎么写，暧昧怎么说才对，学不会就被淘汰你的世界。只怪我不够特别，应该送多少玫瑰，什么颜色的才对？情人节是今天还是昨天？哎，王源，你去哪儿？等不及了，我找胖子去。快洗手，快洗手，王源跑了！啊，文静，快，王源跑了！而我只梦寐以求你多看我一眼 ，baby 给我时间，也许你无所谓，别让我不告而别。我没有天分当你的完美情人，只愿意为了你狂奔，雨再大也奋不顾身。我没有天分当你的完美情人，也不会别走，先观察观察。也不会逗着你快乐。我没有天分当你的完美情人，只愿意为了你疯奔，雨再大也奋不顾身。我没有天分当你的完美情人，我不会弹吉他，不是玩玩吗？也不会逗着你快乐。吵什么架？最多打成平手。别抱我。只愿意为了你狂奔，雨再大也奋不顾身。